最近有些朋友关心花式跳舞太用力了，让我们看一些原视频吧。背景音乐都是我在哼的歌，不太好意思放出来，呵呵。让你们感受一下他平时的拉伸，一些莫名其妙的运动，还有把屁股都展现出来的优越感，还有平时在家里追逐跑酷。等一下，我的猫要飞走了，好像跳舞对他来说动作也不是这么大了。你们别心疼他摔倒，他下次还跳。